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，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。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亦无所得故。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盘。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空诵弥勒救苦真经第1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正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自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即吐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木，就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劳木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东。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劳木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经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劳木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道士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